的身体信息。收到。没想到一下睡到了中午，不过还是好困。这群没有品味的家伙，竟然把我最爱的波波奶茶口味低价出售，我会让他们尝尝痛苦的滋味。提西，新上的炸鸡看起来很好吃，你要来点吗？不要，没什么胃口。你这是？别啰嗦了，结账去。您一共消费258元，结账完毕。终于找到你了。哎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我想带你去个有意思的地方。这个小子，从今天开始我就去欧式的梦想乐园工作了，我想让你见证我第一天入职的时刻。恭喜你，但我去恐怕不方便吧。你不能靠近我的病人。我戴手套了，他是我最好的朋友。我闭嘴，你的行为会影响他的治疗。你没事吧？还是先关心下你自己吧。我一定会找到对欧月更好的治疗方式，把这个家伙赶走。我还是去看看他吧，他都是出于好心。走，加入欧式企业是要好好盘算一下如何让这两个羔羊都为我所用了。要帮忙吗？不用了，我再敷一会儿就好了。不是应该接受我的提议吗？这个怎么会比我对你来说有效呢？你不要太过分。过分？看来你很有长进，这样的行为丝毫不能引起你的兴趣来了。还是说见到久违的发小回来，心里……我讨厌你的自以为是，总是用自己的想法去安排别人，你让我感到窒息，感觉到被冒犯。没想到这么容易就让他发怒。很好，这一切都在按照我的计划进行着，可是为什么内心有种被刺痛的感觉？哼，他就只是我的玩物而已，就纠缠到他再也无法离开我为止，到那个时候就可以彻底摧毁他。对不起，我确实没有考虑你的感受。可是答应帮你治好敏感症后，看见他对你的触碰，我真的控制不住自己。虽然我们之间没有任何承诺，但是把你治好这件事已经像上级对我发布的任务一般，我想要好好的完成。原来他一直把我的病情放在心上，而我好像伤害了他。先起来吧。你是真的厌恶我了吗？是你有时候做的事情太霸道，让我这样会让你感觉到厌恶吗？我说的厌恶是你不顾常和发火的行为。那你有想过那时候的我有多恼火吗？即使内心觉得厌恶也要接受治疗不是吗？我接受治疗，但前提是我们要有一个互相尊重的协议。有趣的家伙，你觉得怎么样？当然好了，但协议除了互相约束的条款，还应该有互相为了达成结果要付出的酬劳。我非常愿意和你一起慢慢商定这份合约，不过在这之前，让我们继续好好感受刚才的一切。